哎，好嗨，干超 gay 白。我是妹子。对啊，我们要开始自入行销哦。可以。安有听过安利吗？要装潢找这里。哇，哎，没写，自塔能量水没有带到那件衣服。失败。自入。哇，斯林娜999块，对啊，打这个3万多块的电卷啊，摸一下。这摸了就会转运，然后你就会大爆。干你娘的，谁带手刹车？干，我太扯了吧！他等下跟住啊，他等下跟住，然后一直我啊，靠船去拖他这样。秋你个手刹车，干，太秋了吧！然后配了一个欧库玛的，然后凶，太凶了。铁板杆，对，超不搭。暗抛铁板，好凶哦！你这个是黄鸡杆吧？这么长。哦！哦，哇，要死！小黄，给可以再咯。哦！要是也是搬这大只，哇，进门啦，进门搬。干我今头用你做什么？那就安刚不打打一哦，破造鱼。下了。哦！干你干！干！哦！干！走！哦！小心哦，骑的时候小心，那就大只卖追上紧哦吼。哦！这里啊，哦，那要拿只火啊，火给不能。好烦啊！好烦啊！拔！可以慢下啊，可以慢下哦。哦！多就水站。哦！水来了！推！哇，画干呢？哦，干！哦，推！我开全速看会不会掉？是吧？盘子嘴巴蛮硬的，他会自己去做缓冲，我就觉得还好。啊，好小的
盘子啊！哦，钓鱼！哦。翻呐！哦，是啊，中沟值班了。哎呦，小斑斑。哦。哦哦哦哦！哦，2只值班。我主动来吃了一下。不要下啊！来了就不要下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红色的。超美的，红色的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哦，感觉高级品呢。那是什么？胡椒虾。哎，这什么鱼啊？我也钓了一只没看过的。大盘商啊，清一色的盘啊。
水母哎，好大只哦，白色的。还是垃圾袋。我在修，我在修。哇！红来啊！哇，好大的红盘！
够是这个。哎呦！哦，嗨。我的吗？我的。
哇，大鸡鸡！来，收竿了啊！啊，对对，往里面。
下课鱼。打电话哎。打电话哎，打电话哎，我搞啊，我搞啊。我办。哦，我搞。他开个吧。就直接扔机啊！扔机啊！扔机啊！对啊。我要叫别人在自走的多啊，干嘛还走啊？
我麻了，对啊，麻还不在这。你开始了。休息哦。